记得2015年与你我是黄景瑜，我是许魏洲。最难忘的冬天，一日日更亲密，我情难言。你这热情活泼的少年，难忘排练时你害羞的脸，小表情让我整夜难眠。与你在一起总能笑声绵绵，不经遇见你。拨动我心弦，我现在其实有鬼。我说再会吧，再会总能相见，怎能舍得再看不到你的笑脸。别那么迷糊又磕到车门边，也不要再熬夜累成了眼。记得再会啊，再会啊，常惦念有过的亲密甜蜜都放在心间。从此我夜夜辗转，日日盼望能与你见面。我开始演戏，你也出了唱片，两两忙碌有多难能见一面。隔着屏幕看到你疲惫的脸，一如从前温暖执着的少年。我说再会吧，再会总能相见，你是否也听见我对你的想念。听说为礼物你跑了几条街，你总是会让我感动难言。终于再相见，你又到我跟前，我梦寐了多少个夜晚的画面。还是那熟悉的脸，还是我最疼爱的少年。还好2016你还在身边，陪我从寒冬走到春天。一起去跋涉那山挑水远，感谢时光把我成全。